芒果 TV 的全新夫妻观察综艺《妻子的浪漫旅行》一路热播，节目中成立三个为家庭放弃工作引发广大网友热论。随着节目后续播出，他的以爱为先的酷姐姐作风也引得网友一路好感。近日节目中的酷姐姐程丽莎接受媒体采访，谈到妻子没一起相处的事情，坦言几个妻子为自己带来很多正能量，感谢谢那位几乎抑郁的自己树立自信心，对于自己的婚姻也是秉承一贯作风，直言不担心丈夫郭晓东出轨，也谈到了女性在婚姻里的独立性问题，以及自己作为家庭主妇回归工作的一些计划，让大家进一步了解这个酷姐姐的别样人生态度。从不担心郭晓东出轨，我是最幸福的家庭主妇，结婚11年，程丽莎从不担心郭晓东会出轨，她说娱乐圈的诱惑比不上她在一茶一饭上用心的温暖日常，而郭晓东对她的深爱与感恩也是这段婚姻幸福的前提。这段全职太太的生涯让程丽莎有更多的时间沉淀自己，在性格、修养、学识等各方面提升自我，在郭晓东的宠溺之爱里不断丰盈自己内在的程丽莎，称自己是最幸福的家庭主妇。同时她也认为女性一定要为了自己而努力奋斗，但她不会盲目鼓励女性一定要出去工作，一定要成为怎样的人，因为最重要的是看自己如何平衡生活。女性并非只有在职场工作才算是努力，家庭主妇在丈夫和孩子需要的时刻给予支持，同样也是为了生活而努力。但随着郭晓东事业蒸蒸日上，儿子一日渐成长，程丽莎也萌生了付出他系的想法，期待回归工作环境，这也得到了郭晓东的支持。感谢谢娜的温暖，她让我更加喜欢自己，程丽莎在采访中说道。参加妻子的时候可以说是自己人生的瓶颈期，是他状态最差的一段时间，他也想借这个节目回归调整一下自己，而这次旅行中除了丈夫带给自己的惊喜之外，更加让他惊喜的是收获了这样一群闺蜜。比如程丽莎说起遇见谢娜，就说她让自己感到很温暖，并且放下所有的包袱，更称谢娜是一个让人很舒服的人，就在于通过他你更加的喜欢自己了。除了闺蜜的相处情谊，旅行过半，程丽莎说道，自信是女人很重要的外衣，而更广阔的朋友圈子、生活圈子会一定程度上打消你对于外界的那种不安感。程丽莎还说到自己觉得参加这个节目最重要的找回自信，同时她也希望所有能够看到这个节目的那些不自信的女孩可以为自己找回自信。